这么看起来，我觉得凶手一定非常了解陈立军。这个甲是在体型上和陈立军十分相似，我觉得有可能和一斌的情况一样，1:1翻版。看来需要找程立军谈一下了。要不要帮你问一下？先不用了，我先走队内程序吧。气死我了！这个程立军的秘书实在是太拽了，就像个大爷一样，好像我欠他几百万似的。什么我们程总最近很忙，没有时间，没有兴趣，也没有义务配合警方的调查。如果需要他配合警方的调查，需要先跟他的律师联系。财大气粗呗。反正我后来跟他说话的态度非常严肃，我说程立军作为中国公民，他有责任也有义务配合我们警方调查。然后他看我说话这么严肃，他说话的语气也变软了很多，他就说什么程总最近很忙啦，工作行程安排得很紧凑了，如果需要配合调查的话，他就尽量安排时间。好了好了，他在商界的影响力很大，估计是怕这件事影响到他吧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再想想吧。